头来乡亲啊，有一个叫做保护卫士的人权组织，今仔日来公布着上新的报告，为这个2016年到2019年，大约有610个在全球各地台湾人，因为牵涉到电信的诈骗，被引渡到中国。这个人权组织讲，这些被引渡到中国的台湾人，从来都唔捌带过中国。煞予中国强行来引渡，佮遭受到酷刑，互强迫认罪。这个组织认为，中国的引渡的行为等于是对台湾主权的攻击，所以呼吁国际社会要有所行动来阻止。